今天这款自制椰糖年糕，保证让第一次做年糕的你一次成功。食材非常简单，我们现在开始制作吧。首先将已经烤软后的香蕉叶重叠铺入7寸烤盘内备用。接着把300克椰糖和360毫升的水倒入汤锅煮至椰糖完全融化后离火备用。现在将360克糯米粉过筛倒入搅拌碗，把热糖浆过滤倒入糯米粉里，搅拌均匀。倒入1汤匙植物油，搅拌均匀。最后把糯米浆倒入香蕉叶烤盘中，至烤盘的8分满，燃在烤盘上面用锡纸盖着，放入气压锅，盖上锅盖，开启 Seal 模式，启动 Steam Mode， 煮50分钟。50分钟后，让年糕在锅里继续保温1个小时即可出炉。我用气压锅煮45分钟就做好了。如果你没有气压锅，你也可以用蒸煮方式，中小火蒸3个小时就可以了。但要注意哦，中途不够水的话，一定要记得加热水。今天的年糕分享你喜欢吗？喜欢的话记得给个爱心关注我哦。我是 Jesslyn， 我们下次再见。